大家好，我是小波。今天我们来看这个 MacBook 的这个液晶啊，这个液晶是右上角受损，然后屏幕一直闪。我们今天来更换一个整个上半套，就是把详细的过程给大家讲一下，这样有需要换总成的话可以参考一下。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液晶的碎的位置在这儿。这碎了一丁点，就是漏液了一丁点，所以整个屏幕现在就是这种状态啊，这个是没有办法使用了。我们从拆机开始讲啊，先把电脑关掉。我们先拧掉底部的10颗螺丝啊，这10颗螺丝当中，有3种螺丝，主要是长短不一样。这个后面的2颗长的，然后这个触摸板下面的是2颗最短的。剩下的4颗是一样的。这是最短的一个触摸板下面的。拆机的方法是从这个前面这样掰出一点缝，因为两边有2个卡子，能听到这样划一下，能听到这样咔嗒一声，这个卡子就下来了。下之后呢，一定要注意，就是不要立马把这个底壳跟 C 壳分开啊，咱只能小角度的这样，因为这下面有一个这个键盘跟触摸板的排线。然后到这个角度之后呢，我们需要先断电。断电的这个按钮呢，在这个警示标识的前面这个位置，然后我们按住不放，等到右边的指示灯灭掉，然后松开。这边这个指示灯，看到吗？灭了之后松开。我们现在再来断掉这个触摸板的排线，一定不要没断电就先拆这个啊！先拆这个的话，确实会出现这个就是带电操作，有碰到烧触摸板的，甚至烧主板的这种情况都有。然后我们拆掉这个屏幕的排线。屏幕的排线拆的方法，这个地方有个卡子，先取出来，然后排线往屏幕那一方抽掉之后，这下面胶粘的直接拿掉。我们现在换一种螺丝刀，T4的，然后把这几个螺丝拧掉。这是断电池的这个螺丝。这边还有一个也去掉。我们要把上半套整个取下来，先把这个声卡这个小板的去掉，这卡扣往上扣，然后排线往右拽。这儿还有一个 Y 字形的螺丝，15款的是 Y 字，16、17的都是10字。这样的话，我们把这个地壳带电池带主板去掉了。现在我们拆屏，拆屏的话，我们可以这样放在桌子上，把这2个螺丝把这2个屏幕排线的螺丝去掉。用 T8 型号的螺丝刀把这平轴的4个螺丝去掉。
这样的话，我们把整个屏幕的上半套去掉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个时候把这个屏啊掰的角度大一点。这样我们就可以先去掉左边，然后右边抽出来，这样抽出来。这样我们整个屏幕的上半套就去掉了。然后我们找来新的这个上半套，我们把这个完好的全新的上半套装上。这个依然是先装右边，然后左边扣下去。拧上这4个螺丝啊。我们先装上这个屏幕排线，这样插进去啊，已经插到位，然后再摁一下这个铁片。充电接口，这个 Type C 口，然后这边的耳机接口排线，然后拧上主板上的螺丝。这些螺丝拧完之后呢，最后一步，然后我们插上这个键盘排线。然后这样合上。现在我们开机呢是必须要插电源的啊，不插电源的话是不会开机的，需要第一次开机需要插这个识别器啊。这个屏幕上有个膜啊，我们后头把这个膜撕掉。
这样的话，我们这个屏幕的整个更换过程呢就已经结束了啊。剩下的底壳上的几个螺丝呢，我们装上，然后就完成了。这个整体不复杂啊，就是有几个注意事项的，大家注意一下，然后跟着这个教程走了，基本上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啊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录到这里啊。